那如果是在浓缩的过程，浓缩的话呢是在什么 DCT 和所谓的 CCT 的话就是集尿管。那集尿管的部分呢分成什么呢？所谓的皮质区，还有所谓什么呢？髓质区。好，皮质区和髓质区，那它主要是行所谓的什么水分的浓缩的一个作用。那我们看一下这皮质区的部分。好，皮质区的部分，它主要会受到什么 aldosterone 的调节。在髓质区的部分，它会受到什么呢？会受到我们的 ADH， 就是抗利尿激素的调节。抗利尿，所以它就会怎么样？抵抗利尿作用嘛，就是让什么利尿浓缩的一个现象。好，那抗利尿激素呢，我们要把它叫做 vasopressin。好，那我们后面有针对这个 vasopressin 的作用的有一些药物，好，有一些药物哈。好，那我们看一下呢，我们的号这个数字的部分，好是代表什么呢？这是我们的那个利尿剂作用的位置。比如说，我们看第一个是什么呢？这个阿司他拉麦的，好，阿司他拉麦还有所谓的什么 canagliflozin， 我们刚刚听到 gliflozin 就是什么呢 ？SGLT2 的抑制剂嘛，那它是作用在哪里？这个第一个位置。好，那包括所谓的什么？第二个位置是什么？渗透压，它藉由渗透压改变来达到利尿的一个效果的哈。那我们要介绍第三个是什么 ？Loop diuretic。那 loop diuretic 的话是作用在哪里？它第三个位置作用在什么？赫蒂斯环的上行肢，然后上行肢的地方。那另外第四个呢是什么呢？是上岸脉类的一个利尿剂哈。那这个上岸类利尿剂是作用在什么 ？DCT， 沿曲小管这里，好，沿曲小管这个地方。那所以你来看一下呢，这个 loop diuretic 它这个上岸脉，我们看一下 loop diuretic 作用赫蒂斯环上行肢，对水分的再吸收的话有15到25%，就是20% 左右。那我们看到呢，上岸是作用在什么 DCT， 对水分再吸收是多少？4到8% 嘛，对不对？所以你把它抑制之后，我们会发现什么呢？它的利尿效果谁比较强？这边作用在这边的 loop diuretic 的利尿效果会比较好，会比什么呢？上岸脉的利尿剂来得好。好，所以要记得哦，我们等一下会看到 loop diuretic 哈 ，loop 就是亨利氏环嘛 ，loop 就是作用在亨利氏环上行肢的这个药物啊，比如说有什么扶桑麦的，好，它的利尿作用会比什么？比上岸脉来得好的原因，因为它的作用的位置不一样嘛。好，那接下来呢，有比如说什么？有所谓 aldosterone 的拮抗剂，好，就是作用在什么呢？我们的这个原曲这个集尿管的皮质，好，皮质这个地方。那还有 ADH 的阻断剂，好，是髓质区。那还有这个 adenosine。那 adenosine 其实我们临床上比较不用，所以我们就不介绍，好，不介绍哈。那我们今天会讲到什么？讲到这个 loop diuretic， 好 loop 哈，后面的部分我们等下一次考完试的时候，再花一节课来做介绍哈。好，那这个表很重要，把它记起来，好，一定要记得哈。那这个表的话呢，是在讲到我们的什么肾源，好，还有它的功能，肾源的构造。我们看一下呢，这是从我们刚刚有讲过的哈，这是我们的包氏囊，包氏囊主要是进行所谓的什么过滤的作用嘛。所以它对水分的通透的作用是很高的。好，那目前没有药物呢，是作用在包氏囊这个地方，所以利尿剂目前没有作用在包氏囊这里哈。那再是什么？我们包氏囊往后走是什么？就是我们的进取小管嘛，对不对哈？进取小管这里，那记得哦，进取小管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得到呢哈，大部分的葡萄糖和氨基酸都是在进取小管这个地方行在吸收的，尤其是什么呢？葡萄糖是什么呢？在前段的地方。对不对哈？那另外我们刚刚提到说水分的再吸收也主要是在这里，65%水分的再吸收在这个地方，对不对哈？那我们看一下呢，在这个地方呢，它的水分的再吸收会靠什么呢？靠一个蛋白，靠一个转运蛋白。好，那我们有所谓什么 sodium 啊，这个所谓的 hydrogen 哈 exchanger 哈转运蛋白来行所谓的再吸收的一个部分。那同时呢，像对所谓的钙啊、镁的作用哈，也是在这个地方会有影响的。那另外呢，最重要它还会影响的是什么呢？我们刚刚提到的所谓的什么，所谓的碳酸浓度的一个维持。好，那碳酸氢跟碳酸浓度的一个维持。好，那在这个地方哈，所以你可以看到65%的水分在这个吸收，所以它对水分的通透作用是很好的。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所谓的 apical membrane 这个，好，记得是 apical membrane 这个地方哈。apical membrane 这个地方呢，除了我们刚刚提到有所谓的什么呢 ，sodium hydrogen 的 exchanger 之外，那还有所谓的什么 carbonium anhydride。carbonium anhydride 是跟什么有关系？跟我们的这个碳酸的形成是有关系的，好，碳酸氢根的形成是有关系的。那我们葡萄糖的再吸收是跟什么？刚刚提到 SGLT2 嘛，对不对哈 ？SGLT2。那 NH1 的话是跟什么呢？钠、钾、钙，好，那尤其是钠、钾水分的吸收是有关系的哈。那所以在这里呢，我们就有所谓的利尿剂。那利尿剂的部分呢，我们是什么？是 carbon anhydride 的抑制剂。好，就是抑制这个 carbonic anhydride。好，那既有所谓的什么呢？既有调整这个所谓的碳酸氢跟碳酸的一个浓度，来达到所谓的利尿的效果。好，来到利尿作用哈，大家记得哈。那再往下走是什么？是直行支亨利氏环进取小管的这个直行支的部分。好，要接到亨利氏环的这个地方。
那这个地方呢，它执行支这里有很重要一个所谓的什么 organic acid 或者是 base 的 transporter。那有一些有机酸或有机碱要进到我们的肾源里面的时候，就是靠什么？靠这个进取小管的执行支进来的，好进来的哈。所以有些药物呢，它是从这个进取小管的执行支，借由这个所谓的 organic acid 的 transporter，来进到我们的肾脏里面来。它水分的通路也是很好的哈，所以它这里有一个所谓什么呢？一些有机酸、有机碱的一个所谓什么呢？的一个 transporter。好，那所以这个是跟药物的进入是有关系的，好，跟药物的进入哈。那所以它是一个转运蛋白，所以当你的转运蛋白的那个数值是饱和的，药物就不容易进来，好，药不容易进来，所以它会跟药物的进入浓度有关系，哈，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那往下走就是什么呢？就是亨利斯环的下行支，哈，那当然它这个地方会行所谓的什么呢？被动吸收水分的再吸收，那对水的通过性很高，哈，水分的再吸收的能力很好。那我们可以看到，因为这个地方有所谓什么 aquaporin， 那这个 aquaporin 我们把它叫做所谓什么？后面有写叫做水通道蛋白。那这是2003年好的诺贝尔得主哈，就是有2位得主，那发现了这个水通道蛋白。好，那所以对我们的这个所谓的什么这个利尿剂来讲的话，就是一个什么研发的另外一个标的嘛哈，所以这个 aquaporin 也是很重要的哈。那往下走呢，我们看到是亨利斯环的上行支。好，上行支的话呢，我们看到呢，对水分的再吸收是20%左右。好，那它会进行所谓什么钠钾，好，钠钾进到我们的细胞内之后呢，会进行什么2个氯离子，顺便把那个2个氯离子带进来。所以我们看到有 sodium potassium 2 chloride 的 co-transporter， 那我们简写叫 NKCC2， 好 NKCC2 哈。那我们的这个 loop diuretic 就作用在这里。好，所以其实如果 loop diuretic 作用在这边，它会抑制什么20%左右的水分的再吸收，所以它的利尿的效果是很好的。好，那我们看到同时它会顺便使得什么钙和镁会形成再吸收的作用哈。那继续往上走的话是什么呢？原曲小管。原曲小管呢，对水分的再吸收只有4%到8%左右。好，那所以它的对水分的通过性并不是很好。那这个地方最主要是有什么呢 ？sodium potassium 的这个所谓的 transporter， 我们叫做 NCC。好 NCC 好 NCC 哈，那我们的上氨是作用在这个地方，它抑制了什么呢？4到8%的水分的再吸收，所以它有利尿的作用，但是什么？利尿效果不好，对不对哈？不是不好，是没有比这个 loop diuretic 来的好。好，刚刚有讲过了嘛，对不对？所以利尿效果最强是什么？它是第1名，它是什么？是第2名，好第2名。那接下来我们看到呢，在我们的集尿管分成2个部分呢，对不对？一个是位在哪里？所谓的这个皮质区，另外一个是位在什么？髓质区。好，皮质区和髓质区。那这皮质区的部分呢，我们对水分的再吸收的比例更低，好，只有2%，好2%。那我们在这个地方呢，我们看到它水分的再吸收的比例很低。好，那我们在这里水分要再吸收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地方有密度很高的什么呢？水通道蛋白。好，水通道蛋白哈。那我们看一下呢，因为我们有一个药物叫做什么呢？保甲型的利尿剂。好，保甲型的利尿剂呢，要记得，然后我们的利尿剂，因为我们刚刚提到嘛哈，钠钾。我们看到在进行这个水分的再吸的时候，同时会影响到什么钾离子的一个浓度，对不对哈？所以呢，我们的利尿剂大多数来讲都会造成什么低血钾的血液里面的钾离子会太低，会顺便把钾离子带出去嘛哈，所以血液里面的钾离子会太低，血液里面的钾离子太低会造成什么？会造成心律不整，好，容易造成心律不整。那所以呢 ，loop diuretic 和沙赖这类药的话，会有所谓的低血钾的一个危险性。那所以呢，我们看到呢，我们有一个叫做保甲型的利尿剂，就是保住这个血液里面的钾浓度。好，那所以呢，这种利尿剂呢是作用在哪里呢？是作用在集尿管，就是所谓的集尿管的这个皮质区这个地方。所以你可以知道说它的利尿效果好不好？当然是不好啦，因为在这里是对水分的再吸收只有多少2到5%嘛，对不对？所以它的利尿效果不好。其实我们不奢望它有利尿作用，我们在这个地方是要做什么？保钾，保这个血钾。所以这个钾离子保钾型利尿剂，大部分来讲都是跟什么？比如说跟 loop diuretic 合并使用，或者是跟什么上氨diuretic 合并使用。好，它是当一个什么辅助的用药，辅助保这个血钾，好，保这个血钾哈。好，那这个呢，在我们的这个 CCT 就是这个所谓的什么呢？集尿管的皮质区这个地方哈的这个所谓的 apical membrane 的这个transporter 有所谓什么呢？钠离子通道、钾离子通道、氢离子通道。好，那当然它也会造成一些所谓的什么一些所谓的电子时的一个改变等等，我们等一下后面会再介绍哈。那另外我们看一下呢，所谓的 vasopressin 就是什么 ADH 抗利尿激素。
好，抗利尿激素哈，在这个地方哈，所以这个水分再吸收主要是跟什么有关系？跟 vasopressin 的 control ADH 哈的这个的调节是有关系的。好，那我们的 CCT 的调节呢，会跟什么？跟所谓的什么这个 aldosterone 哈有关系哈。这个表要把它记得哈。那我们现在介绍一下我们这个图刚好看，我们现在介绍这一段。好，这一段哈，它的一个生理的一个作用哈。那我们把它放大，这是我们的这个进取小管，好，进取小管的部分。那这个进取小管，这里是我们的 apical membrane， 这是所谓的 basolateral membrane。在 apical membrane 这个地方呢，它会有所谓什么钠钾的交换，好，钠钾的一个交换哈。那这个钾离子送进来之后呢，会跟我们的这个所谓的碳酸氢根碳酸氢根结合，那就是跟我们的所谓的什么碳酸的一个浓度的调节会有关。那我们看到呢，在这个地方呢，它会藉由所谓的 CO。的作用哈 ，CO 对不起 ，CA 的作用 ，CA 是什么呢？是 carbonic anhydride， 好 ，carbonic anhydride 变成什么水和这个什么二氧化碳。那这个二氧化碳会行扩散的作用进入到哪里呢？哈，进到我们的肾小管里面，好，进肾小管这个地方。那在我们在这个地方又是跟什么水结合，然后就要变成所谓的碳酸。那结合也是需要靠什么？靠这个 carbonic anhydride。好，那所以呢，我们现在呢想办法把这个 CA 抑制。好 ，CA 抑制哈，那就会影响到什么呢？这些所谓的这个碳酸，好，碳酸氢跟碳酸的一个浓度，好，浓度哈，借此把什么呢？钠送出来，好，钠送出来，好，达到利尿的一个作用。那我们来看一下下面这个地方有所谓的 glucose sodium 的 co-transporter， 这是 SGLT2。那我们的这个在正常情况之下，在 basal membrane 这 basolateral membrane 这个地方有所谓的 sodium potassium 的 ATPase， 好，那这是一个 pump 哈，把这个钠送进去，钾排出来。啊，所以它这个速度是非常快的，啊，借此它的这个钠离子浓度和钾离子浓度在正常情况之下就可以达到平衡哈。那接下来往下走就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这个亨利四环的下行支，这个所谓的上行支，好，上行支这个地方，上行支这个地方在这里嘛哈，我们看一下上行支这个地方，我们刚刚提到它会把什么钠、钾、氯在行赛吸收。所以正常情况之下，这个 apical membrane 这个地方有一个所谓的 sodium potassium 2 chloride 的 transporter， 我们简写叫做什么呢 ？NKCC2， 或是 NK2Cl。好，那这个 co-transporter 在这个地方，那我们看到呢，在这个地方，当你的钠、钾、氯进来之后呢，会使得旁边我们下面有一个钾离子，好，这个钾离子通常会受到影响，那钾会怎么样送出去？钾送出去就会产生一个电位。好，这个是一个什么呢？一个电位之后，那我们会让我们的什么呢？我们的镁和钙会怎么样？受到这个电位的调节，它会感知，所以会从什么细胞的中间送进来，所以形成什么再吸收的作用，好，形再吸收的作用哈。那一样的，你可以看到在所谓的 basolateral membrane 这个地方有一个类似的结构是什么 ？sodium potassium ATPase pump， 好，所以就是借此来调节什么钠钾的一个平衡哈。那我们接下来看的是什么呢？是我们的这个原曲小管这个地方。那这个原曲小管这里呢，我们看到它进行所谓水分再吸收是靠什么？靠这个钠和氯。我们今天叫做 NCC， 和 NCC 这里哈，会把这个钠和氯同时送进来，好，送进来哈。那同时它会有所谓什么钙的调节，有没有？钙，好，会造成所谓的钙的再吸收。那这个钙的再吸收的话呢，它在这个地方主要是受到 PTH 的影响。那这个 PTH 是什么？副甲状腺素。好，副甲状腺素。那这个 PTH 呢，它没有办法直接进到细胞内，所以一定要经过受体。那这个受体这个 R 表现在哪里呢？表现在这个 basolateral membrane 这个地方。好，那所以呢 ，PTH 作用受体之后呢，会让什么钙进来？好，所以它是受到什么？它有行钙的再吸收。这边也是行钙的再吸收，但是作用基准是不一样的，有没有？哈，作用基准不一样哦，哈。那一样，它都有所谓什么呢 ？sodium potassium ATPase 哈，这个 pump 哈。好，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是怎么集尿管。好，集尿管分成什么呢？我们皮质区还有什么呢？髓质区。好，皮质区和髓质区这个地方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先看皮质区这里。好，那这个集尿管在这个地方呢，我们看一下呢，在这个所谓的 principal cell 主细胞这个地方，好，主细胞这个地方，我们看到在这个 apical membrane 这里有一个是什么呢 ？ENAC。好，那 ENAC 是代表什么 ？It is cellular 哈 sodium channel， 所以顾名思义，它是让钠进来。好，钠进来哈，那这个钠进来呢，就会把什么钾送出去，好，钾送出去哦哈。那我们看到呢，这个收点这个 ENC 呢，钠进来，钾送出去的时候，它还会影响到什么氯？好，所以呢，你可以看得到呢，我们的氯会怎么样？会再吸收，钾呢，好会怎样？会跑出去，好跑出去，就是会受到什么 ENAC 的影响。那 ENAC 就是这个 sodium channel。
这个 sodium channel 呢，它的活性呢决定于什么呢？决定我们的 aldosterone。这个 aldosterone 的受体是位在什么细胞内？那像我们刚刚提到 PTH 的话，受体是位在什么？在 membrane 这个地方，对不对？那这个 aldosterone 它去活化受体，那会造成什么？造成这个 channel， 这个 sodium channel 的表现会增加，所以那就会怎么样？会再吸收，会再吸收。那此外呢，这个受体活化之后还会影响到什么呢？这个旁边的这个 sodium potassium ATPase， 好，所以钠钾交换的速度就会很快，就会很快哈。好，那接下来呢，我们看一下呢。接下来我们看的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皮质区，肌尿管的皮质区，好，肌尿的垂直区讲错了，是垂直区的地方哈。垂直区的地方呢，它就会有很丰富的什么呢？所谓的 APO， 好，那这个 APO2， 我们看 APO2 是什么呢？这个 APO 是所谓的什么 ？Aquaporin， 好 ，Aquaporin 哈。那这个 Aquaporin 的话呢，它有很多个亚型。那我们看到在所谓的 apical membrane 这个地方，它是什么？第2型。在 basal membrane 这个地方是什么？第3和第4型。好，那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先看这个区块就好了哈。那我们来看一下呢，我们知道呢，在所谓肌尿管的这个所谓的垂直区这里，哈，它主要是受到什么 ADH 的影响，对不对？它要接触 ADH 又叫做所谓什么？叫做所谓的 vasopressin。那这个 ADH 的话呢，它作用是受体。那这个受体有2个亚型，一个是 V2， 这边所讲的 V2。V2 主要是表现在什么？肾脏。有 B2 当然有什么？有 B1，B1 是表现在什么呢？神经系统，好，是表现在神经系统。那这肾脏呢 ，ADH 会去作用在 V2 活化之后，它去怎么样呢？造成 cycloAMP 浓度增加，所以你可以知道它是跟什么 G-protein coupled receptor 有关系。cycloAMP 浓度增加之后会去活化什么 ？PKA，protein kinase A， 好，这个请各位把它记起来。那活化了这个 protein kinase A 之后，它会让什么呢？让我们的这个所谓的 aquaporin， 那这个 aquaporin 已经合成好的，它会怎么样？跑到什么？跑到我们的这个apical membrane 这里，跑到 apical membrane 就会造成什么？水分的再吸收。好，水分再吸收，所以这个是所谓的抗利尿激素、抗利尿的作用，好，抗利尿的一个效果。所以目前有一些药物呢，它就是抑制什么？抑制这个抗利尿激素的一个作用，好，抑制这个作用哈。那我们的这个 aquaporin 不会怎么样？不会跑到这个 membrane apical membrane 上，所以水分再吸收就会受到抑制，好，就会受到抑制哈。好，那我们接下来介绍这个抗利尿剂啦，好，利尿剂的部分。好，那我们看一下呢，第一个我们要介绍的是什么？就是我们的这个所谓什么进取小管，好，进取小管。因为我们刚刚提到利尿剂的话，目前来讲，在我们的肾丝球的部分还没有所谓的利尿剂作用在这个地方。那第一个作用的位置，第一个作用的点是什么？就是我们的这个进取小管，对不对？好，进取小管。那这个进取小管的话呢，哈，我们看到呢，我们的这个进取小管这个地方，刚刚讲过了哈，它主要是维持什么呢？除了这个所谓的葡萄糖的浓度的再吸收之外，再就是所谓的什么碳酸的浓度的一个维持。那碳酸浓度的维持呢，是需要靠什么呢 ？Ca，carbonium anhydride 的一个作用。那我们来看一下呢，我们的这个 carbonium anhydride 把它抑制之后，有哪些药物呢？比如说这个阿塞他拉麦的，阿塞他拉麦它有一个磺胺的结构，好，把它圈起来。那这个阿塞他拉麦的话，抑制什么？抑制这个 CA， 所以在我们的 urine 呢，它会去抑制这个 CA， 让我们的这个所谓什么呢？我们的这个 H2CO3 没有办法再持续的分解，那这个 CO2 就没有办法进来，没有办法进来的话呢，我们看到，所以在这个地方它就会怎么样？避免所谓什么 H2CO3 的水解，水解的一个作用哈。那我们看一下呢，至于呢，在我们的肾小管，就进肾小管里面，这个地方它也会去抑制什么呢？抑制这个 CA。抑制的 CA 可以避免什么呢？我们的碳酸进行什么？跟水结合，所以可以避免什么？我们的这个碳酸的所谓的hydration的一个动作，好，所以也会影响的是什么呢？所谓 H2CO3 的形成，好，那所以这个时候你会发现什么呢？我们的这个所谓的这个碳酸根，它会怎么样？就没有办法形成这个所谓的H2CO3 嘛，对，所以它就会怎么样？会排出去，就会排出。所以你可以发现呢，我们血液的本来这里的 HCO3 这个碳酸根，它会怎样？会送到血液里面来，对不对？那你会发现怎么样？这个时候血液里面的量，碳酸根的量就会怎么样？会比较少，会比较少哈。所以要维持这个所谓的碳酸根在血液里面的浓度，它就会强迫它一直送进来，送进来哈。所以呢，你看到碳酸根的浓度要强迫送进来，还是需要靠什么 CA 的作用嘛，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会让什么 CA 的活性反而会怎么样？会增加，会增加。当它 CA 的活性增加，你这个药物就压不下来，所以呢，你这个药物长期使用的话，会导致什么？药效会失效，是因为什么呢？我们的这个碳酸根的浓度在血液里面浓度太低了，导致什么 CA 过度的活化，代偿性的活化，所以药物就没有办法把 CA 的作用压下来，
所以长期给药之后会造成什么呢？哈，它告诉我们会使得所谓什么呢？会造成所谓的 tolerance， 会造成 tolerance， 好的原因在这里哈。